昨晚对阵森林狼的比赛是克莱汤普森职业生涯第7次出场时间小于35分钟的情况下砍下40加，只有科比和乔丹完成这个的次数比克莱多，科比8次，乔丹7次。汤普森是 NBA 单节最高分37分和30分钟内最高分60分的记录保持着。场上的克莱好像能从走神状态一瞬间回到杀神模式，以至于勇士球员在暂停的时候争吵到底谁有资格把球传给克莱，把球给到手热的发烫的克莱就是手到擒来的助攻。更重要的是，汤普森的得分不需要占用太多的球权，他在29分钟里砍下的60分，那次只用了11次运球，但这就是他整个比赛方式的一个缩写罢了。昨晚打森林狼的现场评论员在比赛中有句评论挺有意思，汤普森在外围接到了一个快速传球，唐斯出去干扰他，但汤普森还是投中了。评论员说，那防守看起来就像是给他把弹道给画好了一样子，他完全是按照自己的节奏打比赛。前3节一直手感冰冷，到了第4节比赛结束前，仍然敢于像之前投丢的那些球一样，出手关键球并且命中。现在还有多少人记得赛季开始的时候，克莱惨不忍睹的命中率？除了汤普森的2年7次，队友库里1年5次砍下40加，出场时间小于35分钟。库里的得分能力不用再提了，保持着多项纪录，3分投射能力覆盖全场，无需赘言。以至于杜兰特都得戏谑。说起来你可能不信，论得分爆炸力，我在队内可能排第3。